刚出生的杜鹃鸟竟会谋杀其他鸟类幼崽，将尚未孵化出的鸟蛋直接推出巢穴，它为何会有如此恶劣的行为？杜鹃父母不愿抚养幼鸟，在幼鸟刚出生的时候就为它们寻找养父母，其他鸟类就这么任人宰割吗？它们不仅不为自己的幼崽报仇，反而还让大杀子丑鸟。先来说一下杜鹃鸟的典故，望帝春心托杜鹃。大致是说，在远古时有个国王叫望帝，每到春天就会督促人们播种，最后却积劳成疾而亡，死后化为一只小鸟，依然不忘百姓。每到春天就会发出不谷的鸣叫，提醒大家播种，常常啼鸣不断，直到呕心沥血。人们把这种鸟叫杜鹃鸟。可见在古代，杜鹃鸟在人们心中大多都是正面形象。杜鹃鸟也叫杜鹃、不谷、吃毛虫、毒蛾等害虫，而且杜鹃鸟的叫声非常动听。综合看来，它应该是一种人类喜爱的鸟，是异鸟的一种。不过它在鸟类中却臭名昭著，它为何会谋杀别的鸟类？杜鹃鸟有一种非常讨人厌的特性，把自己的卵产在别的鸟窝中，让别的鸟类免费替它养娃。不止如此，由于杜鹃的幼鸟一般比养父母的幼鸟孵化更早，一旦破壳而出，他们就会把别的鸟卵推到背上，将其直接拱出巢外。可想而知，养父母的幼鸟一个个惨遭毒手，只剩下杜鹃鸟独享养父母的头位。这种事如果发生在人类社会，估计会被社会舆论骂到抬不起头做人。然而在鸟界中，被杜鹃鸟盯上的鸟类基本上也只能自认倒霉了。杜鹃鸟是怎样狡猾的把卵寄生在别的鸟类巢穴的？杜鹃幼鸟又是怎样做到出生就会谋杀手段的？这种恶劣的巢寄生行为不仅仅只是简单的寄生在别的鸟巢中，杜鹃鸟对于这一行为可谓是没少下功夫。雄鸟在完成交配任务后就一飞了之，而雌鸟也不想花时间养娃，为了找个冤大头，他们在繁殖期的时候寻找和他们的孵化期卵形和颜色相仿的宿主下手，真是有够煞费苦心。有的杜鹃种类更是嚣张霸道，比如大杜鹃直接侵占黑莓尾鹰的巢穴，甚至还直接飞入巢内产卵，他们自己不筑巢也不孵卵，将自己的卵分别产到宿主巢中，一窝只产一个，这样可以降低被宿主发现后的损失。产完后趁宿主不注意时，还会顺手将宿主的卵推出巢去或者叼走吃掉，这样做既可以防止宿主发现巢中突然多出一枚卵而有所警觉，还能给自己的孩子减轻一些出生压力。而且他们选择的宿主一般体型较小，比如麻雀、画眉、大尾鹰等，所以他们捕食的食物可能远远不能满足杜鹃鸟的食量需求。为了得到养父母的全部喂食，他们不会允许有别的鸟类和自己抢食。也许是母亲的基因遗传让他拥有与生俱来的霸道，从破壳出生眼睛都没睁开，毛都没有长起来的时候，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把周围的卵和幼鸟推到巢外统统谋杀掉，然后自己上位。这种行为真是让人不禁捏紧了拳头。杜鹃鸟将自己的孩子寄生在其他鸟类的巢穴，难道别的鸟类甘愿做杜鹃鸟的免费饭票吗？他们为什么这么喜欢当冤大头？鸟类眼中的世界和我们不同，他们能够看到更多的颜色，应该能分辨出更多不同才对。然而杜鹃鸟还是能在神不知鬼不觉的情况下将自己产的蛋放在其他鸟类的巢穴。前面说到过，杜鹃鸟为了提高卵的存活几率，将卵分别产在不同巢穴中，他们不只有这一种手段，杜鹃鸟还会拟蛋，他们产的鸟蛋会逐渐进化，拟态出和宿主的鸟蛋几乎一样的程度。杜鹃鸟的幼鸟出生后甚至还会模拟其宿主幼鸟的叫声，真是可怕的智慧。当然也不是所有的鸟类都识别不出来杜鹃鸟的蛋，一些鸟类识别出来后就会毫不留情地将其吃掉或丢掉，也算是杜鹃鸟应有的报应吧，也怪不得被识破后的这等下场。但是没有识别出来的鸟类就比较倒霉了，他们也不是自愿做冤大头，实在是杜鹃太擅长做伪装和拟态了。他们看到巢中更大的蛋，也许只会觉得这只崽子更加强壮，没准是家族的优质后代，反而会好好的照顾，这在鸟类中也许是他们的一种本能。殊不知他们并不清楚自己养大了杀子仇人，还不自觉地喂养长大，直至比自己个头还要大很多，实在令人同情。所以自然中往往会出现一只小鸟把头伸进杜鹃宝宝的嘴里喂食的怪异现象，但是这些也都是杜鹃鸟作为生物的物种特性，还是不要带入到人类社会中，毕竟生物本身就具有丰富的多样性。